是半用是对量量半量松五半是量酒店外有一辆一辆出租车谁在办公室谁在办公室上个月上个我一共看了本书九本书酒店外有一辆出租车九出有现在现在里里里没有人办公室里没有人桌子上有两本书桌子上有两书上有上子谁在办公室他的家旁边有一辆汽车他的家边有一辆汽车他最近买了一辆新汽车我们的办公室里有一百本书我们的办室里有一有百本书里是公的他他的家本本有一辆汽车的家旁边有一辆汽车现在办公室里没有人现在办公室里没有人
公里。我们的办公室里有100本书。他最近买了一辆新汽车。他醉了。他最近买了一辆新汽车。上个月我一共看了9本书。上个月一上个月我看了9本书。不伴泳跑跑跑片泳不平鸟跑泳泳泳树不跑是亮泳不不你
喜欢喜欢游泳妈他游泳游得很快跑步跑得很慢他游泳游他游慢你星期鸡去跑步你喜欢游泳吗你喜游早上我跑了30分钟的不每天他喜欢跑半个小时的步。每天喜欢跑个十步。他喜欢跑半。我的妹妹每天晚上跑步上个星期三我和女朋友跑步星期三我女朋友跑步个七我
想。明天。晚上。我想。去游泳。我们每天游半个小时的泳。泳，小，半，美，门，我。美。他。游泳，游得。很快。跑步。好，很慢。早上我跑了30分钟的步。早上我了十分的步。我了跑30钟。不早。上个星期三，我和游泳女朋友跑步。明天晚上我想去游泳。泳，游，想，我，上，天。天晚。今天。他游了的一个小时。
的勇。他游泳游得很快，跑步跑得很慢。